西班牙王室一家人来到马略卡度过暑假假期。在这座风景如画的岛屿上，西班牙王室一家人在很大程度上远离了媒体的聚光灯，能够悠闲地享受家庭时光。近日，西班牙国王费利佩和西班牙王后莱蒂奇亚带着他们的两个女儿低调现身马略卡街头，一家人身穿舒适又简单的夏装，走在马略卡街头，高兴地摆好姿势拍照。两位小公主纯真可爱，十分抢眼。莱蒂奇亚王后与丈夫费利佩国王带着他们的两个女儿莱昂诺尔公主和索菲亚公主来到西班牙帕尔马马略卡航海俱乐部。12岁的莱昂诺尔和11岁的索菲亚身穿同款不同颜色的姐妹装，看起来活泼可爱，简单又低调的夏装看起来十分清爽，搭配平底凉鞋十分抢眼。两位金发小公主被网友们称为整个欧洲最漂亮的公主，人气不输马往莱蒂奇亚。莱蒂奇亚王后穿着一件银色的波点连衣裙，搭配一双黑色绑带高跟鞋和一只白色小挎包，一身低调不装难掩她独特的时尚魅力。